师啊，你为何面对和贤菩萨像这样呢？莫非是伫咧观想实相？和贤菩萨行十大愿，注重就是实行，教咱礼佛、学佛、利益众生。也会忏悔业障，尤其是礼忏，伊呀是悔过之恶，而且伊会当提醒自己，唔通搁再做恶业，惊上菩萨道。这时阵，咱都要时时顾好一念心。在刚刚的影片中，我们看到吉藏大师造了普贤菩萨像，对之坐禅观修。但为什么是普贤菩萨像呢？大师这么做的用意又是什么呢？今天我们很高兴邀请到慈济大学宗教与人文研究所所长林建德教授来为我们导读。老师您好。卡明好。老师，能不能跟我们先简单的介绍一下普贤菩萨？普贤菩萨最为人所知，在这个《华严经》里面有一个《普贤行愿品》，那记载着这个普贤的十大愿。所以从这个十大愿当中，它的每一个愿可以说是非常的容易理解，平易近人。所以我想这个吉藏大师他这个从这个普贤菩萨当作一个礼敬礼拜修观包括忏悔的对象，我想大概有一种解行并重的这样的一种自我勉励，就不只是这个智慧，就在四大山头里面，这四大的这个菩萨，这文殊的智慧，普贤就向着这种行的这样的一个精神，那地藏的愿跟观音的慈悲，那所以这个普贤菩萨，我想相信在吉藏大师里面，他有一个心理的对于实践的菩萨行愿的这样的一种期许。所以刚刚讲实践嘛，所以他才找普贤菩萨。那我们中国佛教徒一般都很熟悉普贤菩萨是做大像的，对，那这个是不是也有呼应呢？老师可以跟我说明。我觉得是一个就是这其实这个坐骑，其实这都是一种这种象征意义，就大象基本上给我们感觉到是很沉稳的，每一个步伐都是一步一脚印，很踏实很厚重的，所以就像这个在这个华严三圣，华藏世界华严三圣，中尊是毗卢舍那佛，那这个两侧分别是文殊师利菩萨，代表智慧，那另外一边就是刚刚讲的普贤菩萨，普贤菩萨是大象，代表这种任重道远，那这个文殊的坐骑就是狮子，那狮子这种说法这个说法的这种勇猛，那包括这个文殊菩萨手持的是智慧之剑，所以这个一个是代表这种智慧的这个像狮子吼一样，那另外一个就是刚刚讲的这种笃实的这样的一个实践风格，所以这个大象我想里面都有很浓厚的象征意义跟譬喻的内涵。那刚刚老师你有提到就是三论宗它的一个修行方法，因为它理论性格很强，历来都一直被人家所提到都是这一点，那关于它在修行上一些风格，老师可以跟我们简单做个介绍吗？对，就像刚刚提到这个普贤菩萨的这个观修，那事实上它这个一这个普贤观经，它这个开展出两种修法，两种忏悔法门，他解释了这个忏悔分两种，一般这佛教徒刚刚讲说忏悔业障是这个普贤十大愿里面其中一个，但是在三论宗里面强调的忏悔就会特别强调这种实相忏悔，
那石像在这个佛教典籍里面，就是跟这个空性所谓的诸法实相，那这个诸法实相这个本来空寂，所以他这个实相忏悔强调的就是空寂性。那相对于实相有所谓的事相，就是在表象上，在这种形式这种外在的这样的一个忏悔，所以在这个吉藏大师里面，他就分这个事相或事中忏悔跟实相忏悔。那这个实相忏悔一般我们这个其实也耳熟能详，罪从心起将心忏，心罪若灭时心亦亡，罪亡心灭两俱空，是则名为真忏悔。就说你这个造恶然后这个有知错了，那你就要忏悔，那你忏悔完之后你其实就要放下。如果你忏悔你还耿耿于怀，那一直这个心念没办法这个把它释怀，那其实这个就变成某种执着了。所以他说这个罪若灭时心亦亡，你就要放下。那罪灭心亡，这其实罪这个是可以这个转变的，透过忏悔而转变而升华而清净。那你的心也是，你心就要把它这个放下跟释怀。那这两个罪跟心全部都把它这个超越，那这个两个都把它放下之后，那这种空的这样的一个境界才是所谓的真正的忏悔。如果忏悔那还不到这种所谓的诸法实相的气印，那这样的忏悔的层次或境界相对是比较低的。所以在这个空中的，不只是三论中，整个这个佛教讲的空性智慧的修行，那他就会强调说跟这个实相，这个实相大概就是所谓的法性，那法性就是空性，就在佛教的观念里面把这几个会连结在一起，那他会特别去标示到所有的修行都是要跟实相智慧的修行才是真正的这个深得其中三昧。那这个是三论宗跟其他宗不太一样的地方。那基本上吉藏大师他就是顺着这个龙树的这些著述去弘扬去宣讲去推广而闻名，所以叫做三论宗。那这个整个这个龙树这个三论，它有些时候会加到第四本书，就是大智度论，而称为四论宗。那这基本上这几部书所要阐扬的所要揭示的道理，就是般若经里面的空性的道理。所以这个中观学基本上中观学跟般若学是环环相扣的，中观学所要阐释的是般若思想，那不只是阐释般若思想，而且会扣连到这个阿含经里面对于包括像缘起的这个教导。那这个是一个等于是说把佛法的核心最关键的最主轴的那个部分把它串联在一起。所以刚刚提到说到底三论宗主张些什么，那基本上就是回扣到整个佛教的思想的主调，那缘起跟性空。所以它等于是用透过这三论去扣整体佛法，对佛法的核心或佛法的这个中心的骨干，它不见得代表佛法的全部，但是会代表佛教很核心的很关键的那个部分。龙树菩萨之所以重要，那他基本上就是抓住佛法之间就众说纷纭的这样的佛法的系统，那怎么样把它条理化，怎么样把它贯通，龙树菩萨他做了这样的一个贡献。那这个三论宗好像吉藏大师他也是这个程序，这个像鸠摩罗什，那像深照以降的这些一样是追溯从龙树一直到佛陀。那我想这个三论宗基本上
他这个哈，透过这几部论，然后掌握佛陀的根本教导。所以蛮重要的，透过这几部我就可以直探佛陀本怀了。非常感恩老师的分享，谢谢感恩。刚刚所说的哦，我们常听到佛教徒在念的谢行并重，或所谓的礼事一如，这当中其实都需要正见为导，而且都是智慧的作用。感恩您收看今天的高僧行仪，接下来请继续收看《高僧传》，吉藏法师。我有一段时间无来拜去，听讲大师宣讲兼咒，每日念咒礼忏。是啦，师父除了每日成婚带阮礼忏，飞向宇宙众生，为战乱中的百姓祈求平安。以外时间就是坐禅、观想、甲抄写《法华经》、四净大咒。算来大业初年以来，已送出2000多部了。这么多经典，不知道会当影响偌济人，行上菩萨道呢？戒宗大师真是愿力宏大。